者汪子涵台北报道。阿娇忠心疼，近凌晨在洛杉矶五星级饭店举办婚宴，现场布置住紫色细鲜花，低调又华丽。她身穿深 V 白纱，手拿捧花，挽住老公赖宏国的手入场，洋溢住幸福笑容。在亲友见证下，和艺界王阳明、赖宏国互许终身。据港媒报道，阿娇在念之词时忍不住落泪。澳门名媛蔡依凤更透露，婚礼上赖宏国也哭住说，好不容易走到今天的，让在场人都感动得红了眼眶。只见微博曝光的婚宴照，伴娘 ISA 容祖儿正席身穿灰色细蛋糕纱裙，而赖宏国也亲吻住阿娇的额头，幸福画面令人感动。阿娇今晨幸福出嫁，反射自微博星侦探记者汪子涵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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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